讲到过年围炉食饭，这个自产的地方变较济，观众朋友敢会烦恼讲，互人劝酒，也就是灌酒。台湾的劝酒文化真时行，真侪人因为人情的压力，勉强家己啉酒。国研署今日就公布10大互人讨厌的劝酒行为，前3名分别是逼你耍、喝酒群、爱你酒大讲不醉不归、爱你多啉一喙啊，安尼就好。提醒观众朋友，啉酒唔通过量，才袂伤身又搁伤感情。为了顾人情，想要拒绝啉酒，恐惊有较困难。国研署统计过去一年网友怨团的声量，列出10大无受欢迎的劝酒行为。头一名就是逼你耍，搁喝酒群；第2名是爱你酒大不醉不归；第3名杀伤力嘛真大，爱你搁啉一喙就好。其他佫包括陪啉才要签约，趁你无注意，一直甲你添酒等等，迄若无啉就是无互伊面子，就惊讲啉伤济，规人会走精。像这校长啉甲起酒痟，酒一个醒了后，真正笑袂出来。台湾啉酒人口差不多有850万人，其中有100万人啉酒的过量，医生提醒讲，啉酒一定要控制。男2个单位，一次的饮酒量不要超过2个单位；女生在2个小时不能超过1个单位。口腔癌、鼻咽癌、食道癌、胃癌、肠子，甚至肝癌，还有女生的乳癌，这些的癌症的机会都会大幅的上升。过一个年，啉酒若无控制，恐惊会去伤到身体。